是是是是是。弄掉了，弄掉了。快点，快点，你看看来，我无咧，无咧看时间啦。啊 ，please 给我扣一下。哦，五四三二。哎，阿红，真正欢迎大家来唱声，我是阿红啊。我是阿大。啊，今日我做听众朋友特别关心最近啊，报道大代志，就是讲啊，进前的这个中共的党首对林文渊呐，讲甲这个阿丁啊买厝啊，结果呢，却有人讲啊，是咧甲阿扁啊引出来设计，这全拢是国民党阴谋啦。当时对林文渊呐，本地两个阿弟那讲要到三江要买一下厝吼，啊，本地阿弟那跟人讲的时阵呢，我一平差不多100万左右，但是呢，林文渊一出名的时阵呢，经过伊安尼 discount 拍一了呢 ，VIP 价钱贵拢上位，吼，一平的当场变做50万，吼，所以讲阿弟呢，啊，不从啥物啊，跟他一个西关头一个西人手呢，赚过千几万，但是有人讲啊。啊是安怎呢？啊，不，你我那出不了，变人会就会变成这凶呢？迄人还是阿弟那人伊运气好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像这买物件时阵开始讲，你今仔要买物件，你老实在迄个头家，人迄主人就会甲你拍一下折扣嘛，discount嘛。就讲你三月初你实在我行啊，啊你家家买药啊，啊你家买药，我绝对甲你拍五折的嘛，对不对？半截塞。我之前有跟你买那阿红塞狗收完，有啊，啊你可以拍我七折呐。啊你三月。每只介绍无同款吧，啊！你这七只是员工价嘛，啊五只是实赛介绍嘛，对不对？实赛价啊，啊！你是不怪员工，是，啊！是啊，员工我当然把你家己拍七只来，敢有唔对？哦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话讲转来，你甲林文渊买物件，表示当拍到五只啦，表示讲，但伊林文渊，你这人面有够宽，唔知发到这款 discount， 对不对？啊！你人面若无够宽，你嘛去注意看卖这个市面上，什么款的物件我咧拍着较俗的，即卖唔少物件上上，房地产上上嘛，对不对？啊！你这要搁共买一间厝的。哦，你若是西，嘛不是讲无可能去买着俗的厝啊，你讲对不对？对。对啊。可是那个林文渊，他又不是卖房子的，而且他是中钢董事长呢，他为什么不可以买这么便宜？为什么中钢董事长就不可以买这么便宜？中钢董事长你冇可能要专得来买厝啊！我来跟你讲啊，你想看卖啊，林文渊这厝个，哇，全台湾每一人拢是西啊。大家都知道，甲林文渊买厝会当便宜到五折，所以讲就只好做广告的啊。你在那讲，他在公鬼问，一问十多个人来讲，不找林文渊买房子，别说你买的最便宜，你敢买吗？我也有，我也可以说哈，我敢保证买林文渊的房子最便宜，买贵退2倍租借。哦，赞赞赞！哦，你这个怕留一点，好有天分。我觉得上感慨的讲哦，林文渊买厝足甘心。哦，你敢有广告呢？当然嘛，广告早就甲想好啊啦，这样。真是名副其实的吼，买的新厝，唔免考虑，花莲话也去买着有，买好厝是一件好事，五折六折送到府，免钱嘛有。另外一个真正是上好的 sales 啦，大家听众别可以拉文杰你哦。我也要买房子，可以请林文渊帮我买吗？最好打三折，可以吗？你啥嘛？你是想乱？什么打三折？哎，你是什么款的一款新婚呐？你讲阿弟那因买厝嘛，拍五折已经上西底啊呢？啊，你拍三折，拜托好无？啊，你以后林文渊是要做生意啦，上准是五折啦。你若要五折，哦，叫林文渊买你。啊，你若真无心，我再给你砍少，安尼好无？哈哈哈！啊，红姐你好。我想要买房子，可是我没有钱，可以请林文渊买给我吗？哎，这种声音，林文渊买房子给你不用啦，很多男人都会想要买房子给你呢。这样子好了啦，我有一个空房子哦，我的房子哦卖给你，我们住在一起。我没有钱，不用想。石头路，眼睛闭起来，不要想，流眼泪。好，好，加油！哎，好，哎，先生，我跟你讲啦，哎，你讲，你讲，讲，我准备100万的投资款啦，干明请伊帮我买地堡。你请人家新款的请你，你别请你，拜托好不？啊，你100万投资款都拿无够啊，你是咩那个人捞啦？卖讲投资款啦，你连一个变数的，万一块最多投了有咧无啦？你100万买林文渊，你啥物？叫林文当作林文渊是在下面看林文渊介绍啊？卖啦，想要有咧无？你等下啥物原因讲讲？对啦，施明德嘛，陈志忠讲的是大逆不道，那咧？这些东西啊，就会应变啦。无唔对啦，晋上啊，陈志忠认罪啊，你叫做施明德，你知影施明德啦？竟然讲啊！你讲啊，这数学罪啊，拢送给银幕啊，迄就是大逆不道，故意都无友好。拜托阿婆，施明德
当初是红山军的迄个头的总指挥呢，对不对？你看卖人家身骨穿的什么色的？红色的呢，就表示讲是阿金花派来的，对啦。这种市民的，就是阿金花派来，专对要彻底摧毁陈志忠的，对，你敢知？我那个分析有清楚无？而且那个过时代，古早时代，古早，对，就是好，对不对？但是陈志忠这个行为是现代的25号，你敢知？第25孝，你知道什么是第25孝吗？我知道噻，就是。你气下来哟！啊不，25孝就是孝25生呐。不是啦，来25孝，真正讲的是，你们解释讲哦，身体恍惚受之父母，但志忠因为伊惊哦，伊若种怪事老爸老母，吼就阿天来艰苦。所以讲哦，伊这时阵啊，就甲规气认罪，甲所有罪拢送回伊母啊。安尼伊就无可能会叫人关啊，因阿天啊就袂艰苦啊。所以讲，志忠这种行为啊，真正是足伟大，真正是足有害，你知无？知。这是25孝，对不对？今日接不到只阿辉，今日是个阿红子啊，咁多啦。哎，你嘞吼，跟你讲几个秘密哦。有人写信给我，跟我说要跟我做朋友啦。啊，这样子我觉得我妈妈会担心，这样做不友好哎。是。哦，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人长得美也是一种错误。我这样子真的很烦恼。早知道就不要长得这么漂亮，让这么多人爱我，我真的好困扰。我只有个。